忘币了，这奇怪怎么那么复杂。这是日前台北市长柯文哲批评三倍券旧经济的政策所讲出惊人的柯语录。结果今天下午，北市府也加码宣布，65岁以上的年长者用敬老卡消费满3000元，不只可以拿到政府补助的2000元，北市府再额外加码送你1000元，等于花3000元补3000元。那这是不是代表市府是加倍的？错过值忘币。哎，不过柯市长，这多的1000元补助是从哪来的钱呐？可是疫情期间，大家都不敢跑出去人了哈。从2月开始，2、3、4，至少这4个月，大家那个敬老卡大概那个都没有用了，使用率很低了，都没有省下一些钱了。我觉得这样的哦，省下的钱也不要就把人家污掉嘛哦。人家应该还给人家。原来台北市目前大约共有48万65岁以上年长者，其中95%左右的年长者都有申请敬老卡。这些敬老卡都有绑定悠游卡，每个月有480点可以用来搭公车、运动中心等消费。过去使用率落在70%左右，不过因为受到疫情影响，今年前6个月大家都用不到60%。所以北市府才计划结合这次政府推出的三倍券，透过敬老卡一起回馈给65岁以上的年长者。不过这1000元的额外补助，目前财务还在计算，